时尚高脚椅组装说明：将椅脚螺丝锁进螺母，在压进椅脚中，若压不进，可敲击地面辅助。再将椅脚支架上的4颗螺丝松开，与刚刚组装好的椅脚做结合。锁螺丝时，可使用内附小扳手辅助。锁螺丝时，建议不一次锁紧，留有微调空间。将椅垫架与椅垫对齐，将黑色小螺丝锁进，此步骤需施力下压锁进。将椅脚与坐垫对齐螺丝孔洞，将银色螺丝锁进。将椅垫架上的螺丝松开，把椅背组装上，锁上螺丝。组装完成。